龙葵好多人知道，龙葵跟你了解吗？如果你那里也有的话，那就好好认识一下吧，可别把它当杂草铲除了。龙葵也叫白花菜、黑猩猩、黑天天等，为茄科茄属一年生草本植物。它开着小白花，叶子与辣椒叶相似，果实长得像迷你小番茄，未成熟时为青绿色，成熟后为黑褐色。老一辈的村里人把龙葵采挖回来，剪下它的根部，然后清洗干净，用竹筛铺开晾晒，晒干后装袋保存。你那里还有龙葵吗？